全车新唐人，省时省力更省心。处理老车真麻烦，叫拖车送修理，卖车要请假，陪人看车试车，还担心遇到不良买家。别着急，我们的快速捐车服务能够帮您快收快卖快抵税，把车捐给我们，不用请假，不用讨价还价，不用担心不良买家。捐车给新唐人电视，省时省力又省心。